请进呐。马总，残小姐啊，快请进，请进哦。你好，你好。哎，三小姐，请坐。不用了，从现在开始，我是您的员工，您是我的老板，您就别叫我尔禅小姐了，叫我小牛、老牛、尔禅、牛尔禅都行。那您看我这个衣服行吗？这身儿漂亮，非常漂亮 ，very beautiful。是真的？真的，在尔禅小姐，走两步，走两步。还要走啊？走一走。哦，嘿。行吗？行，回来。不是，这好看呢？好看，好看极了。哎，蚕，我告诉你哦，这个衣服呀，分人穿。你这么有气质的女孩子，穿上它，它就变得漂亮了。哦，真的？行，反正你说行就行吧，因为我没上过班，也不知道穿什么合适。这行，那马总，那以后我就这么穿了，没有问题的。哦，另外啊，二婵，也不要叫我马总，叫我中国，或者叫我威灵。威灵？威灵？威灵？威灵。这太拗口了，我都习惯叫您马总了，你我还是叫您马总吧，行吗？可以。那马总，我现在应该要做点什么呀？你做什么？你做会不会上网？会。太好了。啊，会玩游戏。打游戏。啊，你喜欢打什么游戏啊？我。会打游戏的人都很聪明的，那会不会打字呢？不会。发邮件？不会。传真呢？不会。那会不会打电话接电话呢？会。好了，那你就打电话接电话。接电话要说什么呀？接电话说什么？他问你什么，你就跟他说什么。